台南市一间国中附设幼儿园有家长指控讲，有一个老师杀一个4岁的囡仔哦，也毋过学校讲，这无算是不当管教，家长佮向民意代表来申诉。台南市的教育局是表示讲，已经要求学校重新来调查，1个月内会有结果。 幼童排队准备入去教室内面上课，但是后一秒，老师唔知啥物缘故，直接甲一名4岁幼童给杀倒。而这名老师甲杀倒了后，完全拢无插伊，就互幼儿着青囝坐伫涂骹。几秒了后，才有另外一位老师甲扶起来，画面一流出来，互身为新住民的家长是真痛心，求助平台。在还没有开研商会议的时候，就直接先下了结论。 他是不是应该要有所怎么样的省思，或者学校给他有什么样的一个提点？我显然没有听到教育局给我任何声音。老师是说，因为孩子推挤同侪，老师做出制止，然后将孩子拉离出来，孩子不慎跌倒。可是按照于讲说，我们应该都知道，孩子如果只要跌倒了，他不小心跌倒，我们是应该马上帮他扶正。所以呢，我们认为他已经有意图的推。 拉扯，让孩子跌坐在地板上。事发了后，学校嘛有启用质疑，包括这名老师。校长今日开会进前，直接就指导期，将这件代志定调无调查，无构成不当的管教。而这名杀倒幼儿的老师，佮新做园长，国家属是无得接受。但是教育局是强调，当时校方有通报校安处理，不过这几天看到新的影片佮相关的证据，认定当时学校处理过程是无处理好，要求学校重新再调查。 老师本来就应该更柔软一点，确实这一块是要有检讨的点。检视完之后，我们觉得学校对于当时候处理过程，包括程序跟认定的过程，我们都觉得有不周妥的地方。 校方对此是低调不回应，但是教育局要求学校1个月内都要完成调查。但是教师有涉及违法处理甲不当的管教，都会按照相关的考核规定以及真济轻重义理。另外，台南市社会局嘛介入访视，目前幼童以及家庭状况拢算是稳定。记者郑政훈台南报道。